这是我的爷爷奶奶家，这个房子已经60几年了。然后这个天花板上面一直有啵啵啵啵啵的异音，我不知道是不是那个屋檐底下有住老鼠。哦，我再仔细的聆听一下，有没有？有异音，我确定有异音。可能我在讲话它变小声，但是真的有异音。有刮的声音，有那个刮的声音。啊，这个是蒸烟器的声音，但是刚刚那个有刮木板的声音，很明显。